啊，哥，大汤水熟了啊！哎呀，终于找到你们小两口了啊！哎呀，我们家冰箱啊早就吃空了。哎呀，你们家海鲜太香了，快再给我来200块钱了。哎呀，太香了，媳妇。好了好了，大哥，哎，快媳妇先别吃了。你大哥进来咱们海鲜来。来，大哥，这是咱们家扇贝肉啊，大个带黄的，给来3大包。深海里面鱿鱼脖子啊，来3包。这个红烧爆炒啊，双锅都行啊。深海章鱼须2包。大个带黄的城隍肉来2包。这个炒辣椒啊，特别鲜美啊。无壳无沙的花甲肉还有2包啊。今天下单的朋友啊，再给你来上两只啊黄金熬包肉，满满一箱海鲜啊，2个熊还给你包到家。想吃的朋友啊，来上一份你尝尝吧。